早安现场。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您所收听的节目是早安台湾，现在时间早晨的7:17，我是夏志平。大家早安，我是张婉如。好，在今天我们礼拜五的现场call in当中，跟大家来聊到台湾在这个礼拜一个非常重要的事件，也就是前教育部长蒋伟宁的下台风波。蒋部长为什么下台呢？因为一篇学术论文的争议，当然不止一篇了，好多篇。但是这个学术争议大家听得懂看得懂吗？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开放现场call in，大家一起来讨论，当然也聊一聊说你怎么样来看官员下台这件事情。是，我们为您访问的呢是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的教授胡佑伟胡教授。老师您早。两位主持人早，台下两岸的听众大家早。是，老师，这一次的这个风波事件呢，我们看到的是其实应该问题是不是是就是在这个论文的审查上面，或者是您还看到的这个问题的所在是在哪里呢？是整个的事情的缘起呢，是因为台湾的屏东教育大学之前有一位副教授，他在国际上面一本期刊叫做《控制震动与控制》啊，这个 Vibration and Control，这个很有名的一本这个土木工程方面的期刊啊，是上面呢，他向这个编委会哈，推荐了一些所谓的同侪学者审查名单啊，因为我们知道就是在国际上有些期刊呢，他会要求作者投稿的时候啊，推荐一些可以当做审查委员的这个有同样的学术专长的这些学者的名单，供这个编委会的主编来挑选啊，随机挑选来做审查。那么这位陈姓的副教授呢，他居然伪造了很多这个所谓的同行学者的这个名单以及他的这个电邮啊的这个信箱，供给这个期刊的编委会。是，所以意思就是说根本就没有这些人，然后他你就是用一个虚拟的人物给这个编委会，让编委会以为说有这样子的相关领域的专家学者可以审查他的论文。对，结果呢，编委会呢就从里面抽选到一些所谓审查委员的时候，其实这个审查工作就回到了陈某人自己手上，自己审自己，他就给自己爱自己审自己。嗯，那所以呢，这个事情呢后来被发现之后啊，这个陈某在几年内曾经在这个期刊上登过的60篇论文啊，都被撤下来了，都被撤销。哦，对，那在这60篇论文中，其中有5篇呢，虽然是跟这个刚刚离职的、刚刚辞职下台的台湾教育部长蒋伟宁蒋部长呢有关，啊，也就是说，他有5篇是跟这个陈某人是共同作者，啊，后来这个风波呢就越演越烈，那么所以最后呢，这个蒋部长他就辞职也获准了，整个事情的过程大概是这样。嗯，是。那我们看到这几天又有一些后续发展，就是英国期刊那边也证明说，其实问题不是出在蒋部长的身上啊。那老师你怎么看呢？就是，因为问题是这样子，我们刚刚听得很清楚，但是跟蒋部长似乎关联不大啊，这样子也需要下台吗？是，平心而论了哈，这个一般来讲，学者投稿到国际上面一流的期刊，然后推荐一些这个台湾或者是国际上面的哈同行学者来做审查委员呢，没有人敢造假。我说句实在话，没有人匪夷所思啊，这个为了名利哈不择手段、胆大妄为到这种地步了。那我也不相信蒋部长他知道这个跟他合作过的这位陈姓的副教授啊，做出这样的事情，因为事实上，这个几十年来就从来没有过这样的例子，哦，这个是太匪夷所思了。所以呢，这个事情呢，其实我相信了蒋部长他是对于陈某人的这个伪造审查委员名单应该是不知情的。但是呢，他因为在说明这个事情的过程中间呢，
他一开始的时候是说他完全不认识这位出事的这个陈副教授，嗯，后来呢改口说是这个见过两次面，见过两次面，是后来又说是这个的确合作过，但是不熟，只是点头之交啊、嗯、等等的，所以这个因为说辞有一些反复了，嗯，所以呢就让人家感觉到啊，让这个台湾的新闻界呢。就批评他说是没有一开始就说实话啊、哦。那事实上，这个蒋部长呢，他是认得的是这个陈某的同这个双胞胎的弟弟啊、哦。哎，那么这位陈某的弟弟呢，也是一位学术界的人物，他呢曾经是这个蒋部长在担任台湾中央大学教授所指导过的研究生，哎，是这样子的。是，那好，这样子来看的话，其实后来我们看到英国的期刊也还了蒋部长的清白，可是呢，时间好像也稍晚了一点哦，就人已经辞职下台了，是在部长下台之后、嗯、对，所以这样子来看，会不会部长请辞的太快了？他又会不会就是蛮冤枉的？从事发之后，就新闻界这个刊登了这个新闻呢、啊，成为一个热门的大新闻之后啊，是经过了好像是四天吧，哈、嗯，三天到四天之间，蒋部长辞职了，因为当时这个一时之间的这个舆论的压力确实非常的大，哈、嗯，那么行政院长呢，江宜桦现在要求他再三的对外说明啊。对外说明呢，就是很遗憾，就是说辞有一些反复了哈、哦，没有完全的一致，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呢，他当时承受的这个压力啊，确实是很大，因为你的说辞前后不一的时候，人家就会怀疑你是不是知情而有所隐瞒了，嗯，哎，所以当时他承受的是这种社会压力，那当然我们。后来从这个负责出版这本期刊的出版商啊的一个正式的来信呢，可以看出来蒋部长应该是受到这个无妄之灾了啊。那么但是因为在当时的情况下，他确实是非常的难为啊，然后又有其他的学者啊，重量级的学者也出来批评他呢，希望他能够辞职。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台湾正在从今年夏天刚开始实施这个12年国民义务教育，好、啊，对。那么这个12年国教实施，因为是一个新的制度、新的办法，那么跟这个制度直接有关的这个初中3年级的学生们，还有他们的家长们呢，有一些人对这个制度啊。实施之后呢，并不是适应得很好啊，出了一些状况，嗯、所以呢，这个蒋部长对于12年国教也承受很大的这个社会的批评啊，所以我想12年国教的这个政策实施的未见理想，算是一个原因吧，啊，嗯、那么这一次的这个论文风波呢，算是个静音，原因跟静音加起来，我想。那这个蒋部长认为他在这个位置上面已经没有办法再继续往下做，嗯、所以才会离开。是好，老师，其实您也在学术界做了这么多年啊，看到蒋部长这样的状况，他因为被挂名而引起这样的风波，所以现在你们有没有在讨论以后不要随便挂名的问题啊？这个挂名到底对学术来说是个很什么样一个很严谨的事情，很重要的事情吗？对对对，这个我要特别跟听众朋友们说明一下啊，一位学者在一篇论文上面挂名呢，基本上要有几个原则了。第一，他对这个论文的完成啊，他应该要有某种程度的贡献，嗯，啊，那么贡献越大，他在挂名的时候名字会挂在越前面，这是国际上面这个普遍的原则啊，即使是在大陆也是一样啊。那么第二个原则呢，就是他挂名的时候呢，投稿之前他一定要知道这个事情。好、嗯，那么也就是说，一些小的这个内容，对他本人要同意，而且他要知道、嗯，如果是不止一位作者的话，还有哪些人跟他一起挂名。好，因为一位学者、啊、像这个蒋部长这样有多年学术历练的学者，他一定是非常爱惜羽毛的。嗯，好。
那所以他的名字如果被任何人哈、啊、邀请来挂名在一篇论文上面的话呢，首先他一定要知道这个事才对，我讲的是常情常理了啊。同时呢，他应该至少要看过这篇论文，至少要给过意见，就是有点贡献嘛，对不对？好，那么第三呢，他要确认这个内容无误，好、哦，因为他要承担这个风险。你挂名上去以后啊，你论文一旦出了问题，你就是共同作者，你一定有这个共同责任，逃不掉的啊、哦。所以他一定有这个风险，他一定要确认这个内容是没有问题，资料都正确，内容没有抄袭，没有任何问题，他才愿意挂名的。我讲的是一般的这个资深的学者啊，他的挂名的这个原则跟态度啊。这个应该是走遍全世界都应该如此才对的。是，可是实际上是怎么样呢？实际上面就是以这一次的个案来讲，照蒋部长的讲法的话呢，还有这个出事的陈副教授他的弟弟哈、啊，也是个这个学者的讲法，就是、这个本来真正要挂名的作者就是。这个陈副教授的弟弟跟蒋部长两个人，因为他们两个属于同一个研究主题的团队，嗯，的成员。但是因为这个弟弟写完稿子以后啊，就是觉得他哥哥也是学者嘛，也是同行，就给他哥哥看过，他哥哥提了一些意见，所以把他哥哥的名字也挂上去了。嗯、他哥哥是有贡献的，这个毋庸置疑。嗯，对，那把他哥哥名字挂上去这个动作呢，并没有知会蒋部长。哦。那这样子的话就是违反我们一般讲的挂名的原则了，是，对不对？哦，但是呢我要指出一点，就是说这样的状况如果只发生一次，哦，只发生一次，就是挂上蒋部长的名字没有告诉他，只发生一次也就算了，但实际上是一共有五篇嘛，我们一开始讲的，嗯，哦，就是这个出事的这个哥哥啊跟蒋部长同为一篇论文共同作者，一共有五次，一共五次，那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那你说蒋部长每一次都是不知情啊、哦，每一次都不知道他名字跟这个出事什么挂在一起，这个就比较说不通了啦。嗯，所以其实还是有瑕疵的啦啊、哦。对对对，因为这个他虽然没有指导过这位哥哥，他是指导这个弟弟，对不对？好、嗯，但是这个哥哥一再的跟他同列为一篇论文的作者，一共有五次之多的话。他应该啊，如果是一个比较谨慎的学者，他应该要向这个弟弟打听一下，说，哎，为什么你哥哥每次也都跟我们挂名在一起呢？对不对？哦，他是什么样的人呢、啊？他是做什么研究的、啊？他的学术的这个道德怎么样啦、啊？对不对？能力怎么样啦、啊？对不对？不然我这个蒋某人，我怎么每次都跟他挂在一起呢？这样是这个问题，对不对？一般来讲，我们。应该是要这样处理事情了。对，因为我相信很多资深的学者也是很爱惜羽毛的，其实这些小地方都会非常注意自己的名字挂在哪一篇论文上，你等于是要帮这个论文挂保证呢、啊。对，所以我们聊到这里啊，就可以得到一个大致的一个推论，就是说事实上这个蒋部长对他这个指导的学生，就是双胞胎的弟弟啊，对，其实是有信心的啊，因为他自己指导出来的学生嘛，他当然有信心、嗯、那么事实上呢，他看到这个哥哥，对不对？好、啊，跟他们也是同行，对不对？然后也挂了名，然后期刊也登了他们的文章啊，对不对？是，是不是也登了好几篇啊？所以这个期刊又是一流的期刊，我一开始讲，所以蒋部长一定就觉得说，哎呀，那这个哥哥一定是也是相当优秀的吧，对不对？嗯，是不是？好、啊，那这整个期刊也都认可他们共同挂在一起的这些文章。是不是这样子？对不对？因为那人家是一流期刊，有严谨的审查制度才对啊，对不对？所以蒋部长就没有想到说这个哥哥会去做出这种匪夷所思、伪造审查委员的事情了。对，这种伪造的事情，我觉得连国际上的这些学者都觉得非常少见啊！就怎么会有人做这种事情，就伪造好几个名字，假装我的论文已经被同侪审查过了，这个根本就是道德上的问题了。好，我们在这个访谈先进行到这，现在7:32了，我们休息过后继续要开放听众朋友一起call in加入讨论了。我们在今天电话线上的特别来宾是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教授胡佑伟胡老师。
前教育部长蒋伟宁因为论文风波而请辞下台，马政府内阁官员为表示负责，请辞已经不是第一遭。然而下台能解决问题吗？大陆官员被拔除或免职亦时有所闻。早安台湾，邀请您参与讨论，对于官员下不下台您有什么话要说？早上7:30到8:00，大陆华北东北听友请拨免付费电话10800-886-0063，华中华南听友请拨10800-186-0063，其他地区或台湾听友也可以拨02-2885-3003。无法打电话进来，欢迎您事前将姓名、联络电话寄到早安台湾电子信箱 tw007@rti.org.tw， 主持人将打电话给您。当然您也可以利用 QQ 即时报名表达意见，早安台湾 QQ 码是40547370，QQ 群是16024-76296以及93444430，我们将选出两位幸运听友，送您八大精灵乐园精美明信片。早上7:30到8:00，期待您的 call in。早安，台湾。正吃着什么样的早餐？吐司加火腿蛋，咬一口，然后收听中央广播电台。周五大声公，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台湾之音，您所收听的节目是早安台湾，现在时间早晨的7:34:35，我是夏志平。大家早，我是张婉如。是我们今天在节目中开放现场的 call in。刚刚我们在节目的前半段跟大家聊了一下，今天就是在过去这个礼拜以来，我们看到前教育部长蒋伟宁啊，他因为这个学术论文的风波而请辞下台。事实上我们想探讨的是一个从更宏观的角度来看待这整个事件。如果我们来看的是内阁官员或者是这个官员们的下台是什么原因呢？我们想从两岸的这个角度一块来省思，一块来看一看这个问题。台湾从过去我们讲说蒋伟宁部长，如果他是因为这个论文的风波来请辞下台，之前国防部的部长啊也曾经因为文章的剽窃而下台。所以呢，其实这些下台都是为了某些这个事件要表示负责。那但是呢，我们也想到了大陆上也有官员是下台的。那么我们也这个 Google 了一下，这个找了一下大陆上官员下台的原因，只是这个官员下台的原因让我们有一点匪夷所思哈，就是可能怎么都是因为桃色纠纷而下台，这是什么原因呢？我们也希望听到所有的听众您关心这个事情就打电话进来。在我们今天电话线上的特别来宾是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教授胡佑伟胡老师，胡老师会在下个阶段这个阶段一起来加入我们的这个讨论，也给听众朋友一些意见。我们首先第一通电话是台湾的朋友雀许，雀许你早，雀许你早，雀许你在线上吗 ？Hello， 雀许。哦，你现在没有听到雀许的声音了。好，那可能正在忙吧。好，没有关系啊。这个我们在 QQ 上面也抛出了这样讯息啊，希望各位我们的听众可以表达意见呢、啊。那么提到了大陆官员的下台啊，这个所有的几乎目前回应的这个听众们都是摇摇头说啊，这个大陆官员那就别提了吧。表示很无奈、别提的意思是无奈、那他们用的这个符号表情都很无奈，就是说就摇摇头要么就是掉眼泪啊，这一类的表情来回应我们。这个显然大家会觉得说大陆官员下台的原因可能会不会我看到有人说是为了贪腐而下台啊。那么最近传起来很多的这个案子，就是有些官员被拔掉就是因为是这个习近平他这个大力要整顿，于是乎呢就很多人就下台。好，我们现在雀许又回到电话线上了。雀许你早。
佩许 ，Hello， 哎，好。我们今天的线路可能出现了一点问题哦，听不太到这个听众朋友您的声音。如果你这个先挂断一下电话，然后再试拨打一次啊，看看我们能不能接通。好，我们在今天节目当中啊，跟大家来聊这个官员下台的风波，当然也看看说台湾因为这个学术论文这个事件啊，竟然会让一位官员下台，这还蛮值得来讨论深思的。于是呢，现在也有一些学者就组成了一个教改总体检的论坛，他们就说如何端正学术风气呢？这一些大学教授为了升等，真的很辛苦。当然呢，现在我们这次也看到这个陈某这个涉案人，他也用了各式各样不好的方法，就是论文造假的风波，这也让大家想到，哎，我们这些学者到底为了升等做了很多辛苦的努力，但是整个制度是不是出现了问题呢？那我们接下来电话线上是一位钱先生打电话进来啊，你好，钱先生。嗨，宛如。是钱大哥，我想请教您啊，这个您印象里面好了，我们讲您出钱的印象里面，大陆官员会下台的这个原因大概都是什么呢？大陆官员下台的，我觉得主要是被网络爆料，就媒体曝光，比如说都聊满卫部门、开房门或者收受贿赂的那个照片之类的，就是被抓到证据了。对，总的官员下台就是迫于民，我觉得是迫于民意的压力吧。您说什么压力？民意。民意的压力。对。是。所以在大陆最近有什么样比较大的官员下台呢？就你所知。大陆还有其他官员，大的官员下台，我觉得不，他们不是自动下台的，而是被解除职务的，或者是开除党籍之类的。是，所以事实上，不光是大陆的一般的民众是厌恶这个贪污，或者是这个官员比如说德性不好，事实上连这个大陆的执政者啊，也都是认为这个问题很严重，或者说会影响到整个执政的团队的一些印象，让他们不得不赶快处理，是这样子吗？是的，因为现在在网络时代，信息无远弗届，因为许多事情纸包不住火，如果一旦被民众知道了，就对政府的不信任就增加一分，他这个也是没办法。是，那你怎么看台湾的蒋部长的下台风波呢？你知道这件事情吗？我知道。就是有文章涉及造假，但是其实还是只是有争议，但是我觉得蒋部长他因为要对世界的负责嘛，就主动表示辞职下台。那关键我刚刚也了解到，因为主要是他在这一过程中，他可能前后说法不一致，这就是是官员的诚信问题了。如果一旦诚信就是有缺失的话，那民众对他肯定当时的压力觉得很大，那他也迫于当时的压力只能下台。但是事后看来他比较委屈，但是我觉得诚信很重要，如果一旦说错话或者那个就在那个风口浪尖的时候就没有办法处理了。这也告诉我们一个做大位的人诚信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好，谢谢钱先生你打电话进来，谢谢。好，谢谢。是，好的，这个在线上确许也打电话进来了。确许你好。大哥早。是。宛如在吗？在。终于连线到你了。刚可能我的线路有点问题。是。不知道是不是被监听还是怎么样。那你要下台了吗？我下台。没有。我连权力都没有享受到，我就要下台了。他还没登台，怎么下台呢？是啊。好，继续，我们今天来聊官员下台的一个问题，你有什么看法呢？我的看法是所有的政策啊，转弯都是隔轨的意思啊，但是下台的都不是隔轨，都是隔员，这很有意思啊。那隔员只要负责下台就好了，其实他们的退路早就都有退路，因为他们都是学校借调出来的嘛。他们只要再回去学校教书就好了。
是，那葛奎有没有可能下台？暂时我觉得不可能，因为人家已经批评我们马先生啊，葛奎换太凶了。嗯，从这个刘兆玄，这个还有，反正从刘兆玄、陈冲啦，哈，然后到现在江宜桦换太凶，他是不会换的。嗯，那马先生没有办法下台，因为他选举出来的，所以他一定只能用罢免。那罢免门槛又太高，所以基本上他是几乎不可能下台的。那江先生最近也不可能下台，所以只有阁员下台，这是很合理的嘛。嗯，那你看，像之前12年国教说排副不排副，然后突然转弯，那这次也是，这次的这个钟声凤，这个到底是半年领、季领还是月领，也是突然转弯。是，教育部长也傻眼，然后这个发言人也傻眼，但是没关系，他们只要负责下台就好了。所以你觉得这一次蒋伟宁会下台，除了这个论文的风波之外，另外还有就是重要的原因也包括了，就是之前的这个十二年国教会考的问题，还有这些制度的设计也都有问题。十二年国教他熬过去的，嗯，但是这次会下台，有可能是不是他借调期快要满了？嗯，或者也是觉得，我好好当一个这个学院的教授，出来当官被人家这样子骂羞辱啊，我不如回去教书。嗯，对，反正我出来当个官有知名度，我回去教书，哎，来上课的学生也会多一些。是，所以确实你的意思是说，台湾的官员下台当然不是什么大新闻了啦，但是下台真的能够为他所做的一件政策负责任吗？或者他真的是个负责的方式吗？政策他们不能决定啊，政策是上面的人决定的啊。像这次这个钟声凤，早就已经开会讨论决议过了，早就已经定案了，啊，发言人出来丢个风向球，啊，结果下午5点嘛，嗯，丢个风向球，然后马上晚上10点就改了，发言人自己也傻眼了，是。那政策他们不能决定啊，他们只要负责下台就好了。嗯哼，也许听众不太了解这个，确实刚刚所提的其实就是昨天的新闻啊，这个有关于前天的新闻了，已经是，就是有关于这个退休金的发放的这些制度啊，发放的方法。我们有一句俗谚叫朝令夕改，朝令夕改至少朝九晚五也要8个钟头吧，可是我们是下午5点到晚上10点，只有5个钟头，这个真是应该是破纪录了，破古人的纪录。好 ，OK， 我们非常谢谢确许您的意见，谢谢您，确许，拜拜，谢谢。嗯，好，在今天我们开放 call in 的节目现场，邀请的特别来宾是台湾师范大学胡月伟胡老师。胡老师，我们刚听了两位听众朋友的 call in 电话，一个是大陆的朋友，一个是台湾的。嗯，讲到台湾的部分，我想很多朋友如果在海外的听不太懂，就是我们官员只要负责下台就可以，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真的有这样现象吗？如果官员不当，反正我回学校当个教授也是可以的，就是对官员来说，到底下台这件事情，其实应该也是蛮挣扎的吧？我想有一点呢，我必须要说明一下啊。今天在台湾呢，你要成为政务官呢，当然是要有这个执政高层的这个邀请了啊。但是你一旦成为政务官之后啊，他所承受到的这个压力啊，可能不是外界所能够想象的啊。那么首先呢，这个任何一个部会的政务官接在台湾呢，他有几个这个工作上面的特征，好，我说一下。第一个，他几乎是处于这个365天没有休假的状态，嗯，好。那第二个呢，他除了这个在机关里面处理公务之外，好，开不完的会，他还要负责下乡去宣导政策，到各地宣导政策，他还要上媒体去说明政策啊。另外呢，在立法院开议期间呢，他要负责到立法院去接受质询啊。那么在总预算的这个审查期间，他要去负责这个维护他的部会的总预算啊。那么平时呢，他还要接受媒体的这个访问，然后访问所讲的话，还有可能会受到刚才这个秦先生的这个讲法，在两岸都一样，就是很多这个网络上面朋友的批评。好，所以这个现在我觉得了，好，在台湾这个已经不像是官场，哦，不像我们传统想象的官场，它基本上我说是个战场。哦，不是做官，而是去前线打仗。对，甚至有点像是古罗马的这个竞技场。是，就说你下去呢，基本上是你是跟着这个很多
很凶猛的对手在那对抗，好、哦，所以他那个压力是很大的，好、哦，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你说做官是不是一种享受权力？哈、哦，在我看是未必是如此，好、哦，那所以今天在台湾已经出现一种情况，就是有一个政务官的职位出缺之后啊，你会发现到为什么可能要拖一段时间，他才会有后面的人接上来，好、哦，才会找到后面。答案其实很明显，因为没有人要做，啊，没什么要做，哦、是的，啊，对。那所以你看像教育部长这个位置如此重要，对不对？十二年国教啊，正是刚开始推行的时候，按理说这个政务推动呢，不应该有任何空窗期，对，啊。嗯，那可是问题是从这个蒋伟宁部长辞职以后到现在也有几天了，对不对？好、哦，我们完全看不出来，嗯，有什么人已经会来接任这个位置，好、哦，目前还没有。所以像老师说，如果当官呢、啊，在台湾像去战场一样，那还有多少的学者教授，就是学有专长、有一些实务经验的老师，愿意出来站在第一线作战呢？哦。这个如果这，我觉得这整个过程，你决定要接上这么重要的一个职位之前，你深思熟虑还不够，你还要有很多的心理准备啊！啊，对，要有相当的这个心理准备，相当的勇气了。对 对, 对。那至于说是这个官员的这个下台哈、哦，我想分成几种情形了。嗯，一种情形就是说他在他本身的专业职务上面的表现呢，出了一些差错，好、哦，出了严重的失误。这是一种情形。第二种情形是他在这个他的专业的上面政策的理念呢，跟他的长官有了冲突，哦，这是第二种常见的情形。那第三种情形就是这个他的这个言行呢，涉及到这个舆论上面认为在道德伦理上面有一些争议的时候，哦，他可能承受不了这种压力，哦。那么在台湾的话呢，这个跟在其他的国家来比哈，目前情况比较相似，就是说官员如果他觉得他做不下去的话，他就离开，离开的意愿如果很强的话呢，那么长官通常都会同意，好，然后再寻找适合的人选。不过在大陆来讲的话，他情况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说，因为大陆他们的制度啊，是培养一个人呢、啊、成为一定的职级的这个官员啊，是有一定的这个程序的。嗯，就是说，哎，你文官也是如此。在台湾，你比如说你刚才这个台湾这位听众他说，很多人就是都有退路，就是在大学教书嘛，对不对？好、哦，所以不当官。所以在大陆不是这样子哦，在大陆不是这样，哎。就是台湾你会发现有很多人是从学界来当官，是，对，在大陆的话，你不管是在省啊，或者是在中央，你要做到一定职级的官员的话，你必须从基层一步一步的历练上来。嗯哼，哦，文官武将都是如此了，是，哦，都是如此。嗯，所以他如果能够到一定的职级的话，他基本上呢，他应该是已经受过层层的考核跟观察，好、哦。确认这个人在能力上面也没有什么问题，好、哦，还很重要是忠诚度上也要没有瑕疵，对对对，没有瑕疵他才会到你的位置。啊嗯、但是问题也就出在这里，因为他是很不容易才爬到一定的位置，哦，因为大部分人也多嘛，对不对？竞争者很多，你好不容易才爬到一个位置的时候，你可能就有一种心态出现，就是你要享受你的权利了。这个享受就增加了腐化的几率了。对，你可能就开始腐化，啊、对、啊啊，你可能就是因为随着国家的经济发展嘛，那么你手上这个经手的很多的这个建设的费用就多了，对不对？嗯、建设费用多，一开始可能也是基于善意，就是应酬就多了，对不对？好、啊，吃喝就多，吃喝多了以后，你认识的人多，三教九流的人多了，特别是跟商人来往多了以后，你慢慢你的这个贪腐的这个状况可能就出现了，是。然后酒色财气这些都来了，都来了以后呢，你自己失控，然后又没有人去监督你，没有人去检举你，那你当然就胆子越来越大，一直到这个事情爆发好的时候，你当然就扛不住了。是，所以大陆情况通常是这个样。嗯哼。
好的，各位听众，我们今天在现场的开放calling 呢，是跟大家聊一聊有关于这个官员下台这件事情啊。那么线上有一位张先生已经等很久了，张大哥，不好意思让您久等喽。啊，主持人你们好。是，你好，是张大哥，我想请教您，大陆的官员下台啊，大部分是什么因为什么原因？这个您清楚吗？您看新闻的时候有这样子一个印象吗？这个大陆的官员下台，嗯，根据这个以往的这个经验，他都是由于这个派系斗争，派系斗争，哎，派系斗争，再由于因为这个经济上的一点一些错误呢，就把他拿下来了。嗯，当然他们一直都是派系斗争啊。嗯，好，那这个其他有没有因为贪腐的原因呢？实际这个贪污，如果是他站在这个立场上呢，站在这个权力这个在红火的时候，在一边的时候，在这个贪污的再大也没有事。嗯，了解，所以可能还是派系斗争了啊。嗯，好，这张大哥，你有看到台湾的蒋部长下台吗？这个问题呢，这说明在这个民主国家，民主国家这是一种自然现象。这个干部呢，他必须这个自我约束，有些跟这个有些间接的责任呢，他要主动的承担，这是一种进一步的现象。嗯，好，我们非常谢谢张大哥您的意见，张大哥谢谢您，谢谢。谢谢。那么在网络上，其实 QQ 上面有几个群组都有很多的听众表达意见呢、啊。这个不过大家发言的口吻有点像挖苦这些大陆的官员一样啊。哎、怎么说呢？这个提到的下台，这官员下台这件事情，他们说啊，那是因为他倒霉，啊，有倒霉被抓到的意思，对，倒霉被抓到意思啊。哦、然后呢，也有这个网友说啊，说哎，从前呢、啊、在大陆都是为人民服务啊，可是现在呢是为人民币服务啊，这个可能也这个所影射的也是贪污啊腐败的这样事情。那么其实追根究底啊，有一位网友他也回应啊，针对刚刚的说法回应，他说大陆现在啊就是认为把发财啊、有钱这件事情都认为是最好的，所以呢才会好像金钱至上啊，以至于这个官员呢在这个位子上就开始捞钱啊，所以这他们所看到的现象其实就是如此。好，我记得之前温家宝讲过一句话，说只有把人民放在心上，人民才能让你坐在台上。其实这句话讲的还蛮有道理的，你要把人民放在心里头啊，而不是人民币呀、啊，对不对？刚有网友谈到了人民币现在好像是很多大陆官员比较重视的地方。好，那在大陆呢，如果要这看监督政府的话，其实网络发挥了一个很重要的群众力量，但是到底人民有没有参与权、表达权、知情权在中国大陆呢？这也是一个很值得讨论的面向。因为在台湾，我们的媒体是，哎，这个监督权，哎，这个百花齐放啊，有很多的监督的方法。是，但是在中国大陆，这也是一个让人觉得正开始要起步的一个地方，在网络的监督部分。是，那我们再来请教这个胡有伟胡老师啊，胡老师。其实你谈到了要不要让一个官员下台，你背后一定要有很强大的一股监督的力量，你才有可能找出这个官员不当的地方让他下台吧。对，现在在中国大陆的话，大家看到就是因为这个总书记习近平先生呢，他这个雷厉风行的这个大贪哈，那所以呢，基本上这一波中国大陆官员的被拔掉职务啊，多半是由上而下。好的，这样来进行。但实际上面呢，从新闻报道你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被拔掉职务的这些官员呢，他其实在被拔掉职务之前哈，他的作风啊，他的一些生活的习性哈，早都已经有很多人都已经察觉到了。嗯，是啊，只是要办他还是不办他而已嘛。嗯哼，哦，对，因为你这种所谓的生活习性呢，你不是一天两天的问题，嗯，你是一个长期的一种状态，对。那么你周围的人呢，其实也都看在眼里，早都有风声了，对。什么人是不是生活比较腐败，大家都知道，只是说你要不要处理的问题而已了。嗯，哦，是这样。那么在台湾跟其他国家来讲的话呢？基本上官员大概像就是大陆因为经济快速发展啊
然后导致这个生活比较奢靡到一个很离谱的程度啊，我想是不至于了，比较少。多半是我刚刚讲的几种情况，比如说因为政策理念的关系，或者是其他的一些言行的一些瑕疵啊，所以离开职务的是比较多。那么这个监督呢，基本上是除了是政府内部有的监督机制以外哈，另外刚才大陆网友讲的很好，现在网络时代嘛，所以这个很多民众呢都可以透过这个新闻报道，或者是在网络上面口耳相传哈，去揭发一些事情嘛。那所以这样的监督其实是变成是一个蛮全面的一种监督的一种机制了。是，就是网民如果要爆料要监督，怎么挡也挡不住啊，就算大陆有一些围堵的这种机制，但是也堵不住。好的，我们今天非常谢谢台湾师范大学大众传播研究所的教授胡佑伟胡教授跟我们的连线，他们聊了，我们聊了非常多，从这个学术论文的这个审查制度也好啊，从这个马政府在危机处理上面的一些态度，甚至于我们也请老师跟我们一块接听了很多电话，这个问题有深入的讨论，我们非常谢谢老师跟我们的连线的分享，谢谢老师，谢谢，谢谢主持人，谢谢大家。好的，那么接下来我们还有很多的今天在这个新闻媒体上面的新闻，我们必须要来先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有关于马航的最新的事件啊。是啊，在昨天晚上的10:15呢，马来西亚航空失联，这个消息让大家心又揪在一起了，因为之前才有马航失事，这空难的阴影才走出来，但是现在又传空难，这是一架由阿姆斯特丹飞往吉隆坡的马来西亚客机在乌克兰东部遭到地对空飞弹击落，机上295人全数罹难，而我们知道客舱上有280名的乘客，还有15名的机组员。是在刚刚扣印的过程当中，也有很多的网友其实是对这一则新闻表示他们非常遗憾。那他们也说看到这个新闻了那么目前可是看到新闻的管道也都是在 QQ 上面看到，所以说他们也非常重视。是在央广新闻频道也会带给大家最新的消息。今天节目进行到这了，我们下礼拜一再聊，拜拜，拜拜。